讲道去做一件互世界变搁较水的事，请曾牧师。如果上帝若要予你的囡仔一份伟大搁美丽的画面，请你毋通用你所认捌一个世间的成功来阻挡上帝伟大的计划。如果上帝若要将一份水的画面赏赐予咱，愿咱无阻止圣神对咱的感动，咱当心来祈祷。主啊，我伫这个世间，阮有真多的限制，阮的智慧无够，阮的欲望无拄拄是上帝你所欢喜。加在阮伫你的听的中间，受你自接，进入你生命信仰的家庭。你请阮做你的囝子，互阮称你做阿爸天父。主求你对阮讲话，亲像阮肉体的老爸老母，用你的道来启造阮的人生观，用你的荣耀开阮的目睭，互阮明白生命真正的水。主啊，伫你的面前，恳求你的圣神，将倾听的耳朵，就是开阮的耳孔，互阮愿意伫这个圣洁的时间，静静来听上帝你圣经话命的话。愿伫你的面前，将下面的时间恭敬交伫你的手。阿爸天父，请你对阮讲，造就阮话命的话。愿伫你面前安尼祈祷，我靠耶稣的圣名，阿门。昨是一个真特别的日子，咱多数人拢忽略，包括我。大概伫几礼拜前，英国的教会有写一个简讯，一个邀请的 email 给我。伊讲曾牧师，你敢袂当来参加阮伫，就是昨3月初6暗时，因要伫英国的日时来举行一个感恩的礼拜，来纪念这个人。一个叫做马雅各医师，咱多数基督徒拢，特别是咱长老教会的会友，嘛无拄拄真认捌你。但是恁伫最近的民视有一寡广告的新闻，恁无了有注意到。台南伫昨有举行这个纪念的活动，因为昨拄拄就是马雅各医师伊离开世间。100年英国对我这邀请的这个批下内底，我本地想要招恁做伙参加，因为我感觉讲，迄是一个100年难得一次的礼拜，搁再是一个国际性的礼拜。咱会当伫礼拜堂内底大家做伙组织，但是后来我无甲伊答应2个原因，一个原因是我咧烦恼恁若参加这种英语的礼拜有困难。因为我毋知伊整个设计，我牧师若个伫礼拜中甲恁翻译，可能就毋是遐尼有感动。个一方面就是因为为着爱查经的兄弟姊妹，所以我无愿意听查经班的这个时段。但是昨暗我足郁卒的，我感觉讲，其实我应该招恁了，因为这是咱一生唯一一摆，因为后届的200年的。感恩礼拜咱拢无伫咧啊！马雅各医师，伊是头一个来台湾的宣教师，就是咱长老教会吼。伫1865年，伊来到台湾，伊伫伊的日记典管安尼写，伊讲上帝呼召我来传福音，这是一个真神圣佮阳光的代志。伊甲上帝的邀请，上帝的感动，
当作伫伊生命中间一个真要紧的代志。你若要知影马雅各医师的故事，足简单，维基百科恁甲伊搜寻一下马雅各医师。这个人是医生，这个人是长老，伊是头一个对苏格兰英国的教会派来，伫咱台湾近代传福音最要紧是这个人。这个人用医学改变现代台湾的公共卫生。这个人将伊所捌的圣经，特别新约翻译做白话字，来互台湾的教会，因为伊发现白话字是帮助人上紧读上帝话的一个工具。这个人伊知影伊毋是牧师，所以伊写批对英国，后来英国的教会就派一个牧师来主持圣餐，因为伊是医生是长老，但是伊袂当主持洗礼甲圣餐。这个人改变台湾近代有一群人后来做基督徒，包括我的阿祖。这个人伫台南、伫高雄初期的传福音的过程顶悬，互台湾开始开目睭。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所以拄则牧师一礼拜要邀请恁祈祷进前，牧师讲：如果上帝若愿意将一份美丽伟大的计划甲画面互恁，恁爱注意听，毋通拄久，因为这是上帝要祝福恁一个伟大的机会。马雅各医师27岁头一摆听到一个杜牧师，伊是伫福建中国传福音的一个牧师，伊对英国咧募款，伫讲道中间27岁的医生，少年医生，伊受感动，所以伊头一摆听到有一个国家叫做佛摩萨，所以伊心就受感动，伊愿意为着上帝去一个伊真清楚的国家，做一项美丽的代志。伊要将上帝恩典带来佛摩萨。迄个时阵，伊已经订婚，有一个未婚妻，但是伊头一摆要来台湾了解这个宣教的场所的事，伊要离开伊的故乡的事，伊对伊的头毛加一个尾溜，一束的头毛，留互伊的未婚妻。因为当时若来到这个亚洲遥远的所在，无拄拄健康的人有法度健康去对到伫伊的国家，但上帝互伊甲伊负责人后来真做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第一个拍开福音的门的一个人。牧师今仔日要甲恁邀请的，这是一个祈祷。上帝，我愿意为着你，为着这个世间，像你所想使我水的美丽画面画互人看。我愿意将上帝你所想使我美丽的画面见证伫我周围的人，互人知影得到福音的人的画面是何等的水。这个故事就是当时第一个伫初代教会洗礼一个人，叫做高长。高长嘛就是高宗明牧师的阿公。伫其后，迄个时阵我的阿祖有福气有机会，虽然伊毋是头一批受洗礼，但是后来我的家庭也因为安尼，真捌上帝的祝福。所听遐个姊妹，如果上帝若要祝福你的家庭，祝福你的囡仔，请你毋通阻挡上帝伟大的计划，因为咱拢感觉这个世间有真侪成功的定义，搞读册、搞趁钱、搞做代志，但是伫上帝手中所看的，无都是这样的。
上帝将一个真美丽的计划、伟大的计划，放伫一个少年医生的心内，叫做牺牲。伊愿意为着一阵福摩萨青分的一个国家，伊愿意将上帝的祝福带予无熟悉的人。愿天要上帝帮助咱，咱愿意为上帝讲，咱甲上帝讲，我愿意，因为我的生命就是要水互人看，我的生命要亲像这花草，照时结花开花，春天若来，我就将上帝美丽水互人看。我听到这句话，其实是对一本绘本，叫做《花婆婆》。花婆婆这个人是一个美国最出名的艺术家，伊写真多绘本，对囡仔讲话，因为伊的生命受到伊的阿公极大的影响。伊的阿公是德国人，伊的阿祖也未结婚之前就移民去美国，后来结婚了生伊阿公，后来就到伊的妈妈，到伊的一代。因的家属是一个真有眼光的人，伊讲伊阿公是一个走到天涯海角，所以一细汉的时阵，伊阿公若咧讲故事，这个囡仔嘴拢开开，因为阿公开得高，会晓讲迄个骆驼，会晓讲迄个沙漠，会晓讲到真多伫美国、欧洲毋捌经历到的文化，甲遐故事，所以这个囡仔真尊敬伊阿公。所以甲伊阿公讲，阿公我若大汉，我要甲你同款，我要走遍天涯海角，我要去看世间各种奇巧水的代志。伊阿公笑咧笑咧，后来佫甲伊阿公讲，阿公我嘛要甲你同款，我若伫全世界经历着遐尼多真水的代志了后，我要找一个真水的所在来过我的晚年，因为阿公。找一个真水的海边，伫遐过伊最后安养的时间。所以讲，阿公我嘛要甲你同款，去找一个真水的海边，就住伫遐。伊阿公甲笑咧笑咧，伊讲安尼还阁无够，你爱为着这个世间做一项，互世间改变、受祝福。美丽的代志，这个囡仔会记得，所以后来到伊大汉的时阵，伊就将伊阿公的话，甲伊写做一本的绘本，恁会当去看，因为网络顶面有这个绘本甲这个故事。走遍天涯海角，代表人生的成功，但是阿公甲伊讲，安尼也无够。阿公甲伊讲，活出美好，因为你的生命。互这个世间搁较水，我将马雅各医师的故事，甲这个花婆婆的故事来结连做伙，照着今仔日，咱的开始，用这种的感动，咱来读圣经。因为创造天地的上帝，伊要将一个招比美丽的画面、真理放伫咱的心内，用伊的话。来生出咱的新的画面，这你愿意吗？你愿意甲上帝讲，上帝因为你的伟大，因为你的作为，带我脱离这个世间，这个卑微人的限制。我因为你的伟大，我水互这个世间看，愿天要上帝甲咱三甲地地。所以，这个芭芭拉，这个女士，伊就。甲伊的阿公约束，伊真正愿意做这项代志，互这个世间更较美丽。伊最大的文书就是画图，最大的文书就是讲故事互囡仔听。兄弟姊妹，恁愿意成做一个教讲故事的爸爸妈妈吗？这个阿公真教讲故事，讲奇巧的文化。讲世间真水的经典，但是最重要，这个讲的故事是人为什么要活？
人活出生命真正的水，迄种的活命会改变这个世间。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甲咱讲话，因为有一日芭芭拉伊到年老，伊游玩真正甲伊阿公约束，伊去住伫海边。但是人到一个年纪，拢有一个镜头会酸痛，所以伊忽然有一个冬天是足无方便，所以伊规个拢倒伫个眠床。这种的描写讲，伊倒伫眠床拢袂当做生命，但是忽然春天来的时候呢，伊才发现伊伫伊的厝边、厝的窗仔外口，迄个小小的花园，伊所种的花。忽然水出来给伊看，所以当伊较会当行动的时，伊就行出去花园，后来慢慢试看嘛咧，安尼吐咧，吐去海边，后来爬去小山丘，伊忽然发现，以前伫这个山坪毋捌看过的鲁冰花，竟然伫迄个山坪无人注意的所在，嘛开花。伊知影讲，迄是鸟啊，迄是风，将迄个种子甲伊带到迄个山坪，所以有一个感动，就是好。那安尼，当我行动较方便的时，我要将这个花的种子嘛，亲像鸟啊，甲带到逐所在。对迄个时阵开始，伊若去散步，伊拢会摕鲁冰花的籽去压伫逐所在。个人过年了后，一年一年，伊规个砖头愈来愈水。这就是这个故事。兄弟姊妹，传福音是啥物？传福音毋是干那背圣经才互人听，然后勉强人讲阿免，就该洗礼。传福音毋是安尼，传福音是将上帝所予你的甘甜的人生、美丽的画面，就是水互人看。然后有人有一日，伊就产生一种的赞叹。伊讲：我的朋友较有这种的想法，我的朋友较有这种的品格，我的朋友较有这样水的伊的想法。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因为伊安尼做，因为以前遐个囡仔拢感觉这个阿爸足奇怪，足孤单，无啥物朋友，拢家己秘伫厝的。出来行，拢也无做啥物代志，所以遐个囡仔拢叫伊怪婆婆。后来当慢慢这花愈来愈水的时，遐个囡仔走来找伊，开始伫伊的店里，伫伊的客厅，伊亲像伊的阿公，将迄个生命的故事就讲互遐个囡仔听。对迄个时阵开始，庄内的囡仔拢叫伊讲花婆婆。伊对一个怪叔叔、怪婆婆变做花婆婆，生命的改变对咱家己开始，也这个原因，互你真怪异的个性，伫上帝美丽的内底，成做一个美丽的人生嘛。你若愿意听圣经节的时，你就爱愿意互上帝。迄粒真水的鲁冰花的种子，真理的种子，带伫你的生命的内底。上帝祝福咱生命有改变。所以伫这个故事中间，我要甲兄弟姊妹伫礼拜读圣经之前，我要甲咱分享人生观真重要。一个阿公甲芭芭拉讲的故事，后来芭芭拉甲伊当做一个真要紧的绘本。一个牧师讲到，有一个叫做马雅讲，伊生命就受感动。后来伫东方一个岛屿叫做佛摩萨，就有一阵伫上帝耶稣基督的听的内底，来过平安喜乐的人生的教会。所听遐的姊妹，你敢愿意？听圣神对你讲的话，就亲像这个阿公甲伊的查某孙仔讲，伫你一生中间，你爱去想，
人生当行何事为美？你的一生中间会当做什么代志？互你所徛起的社会、国家、世界越来越漂亮。愿咱将上帝的话亲像鲁冰花的种子，咱无论去到什么所在，咱也这个听愿望的种子，互最多人看见生命甲世界的改变。世界的改变对咱家己开始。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圣经节摇动咱的心。今仔圣经节，我要爱听恁注意，就是有2节的圣经是今仔日的金句。传道书第2章第3节，3章11节。照圣经的话，上帝讲：伊创造万物，各照伊的时，诚做美丽。佮将永远的观念放伫人的心，兄弟姊妹，这句话是安尼讲：上帝创造你，伊将美丽的画面形象互你，佮将永远的观念，就是健康的人生观、有价值的人生观，放伫你的心内。咱来到教会，其实咱就是咧反省咱的人生观。咱来到教会，就是要通过圣经，通明白我的一生会通做什么，对我有利益，对别人嘛有造就。所听兄弟姊妹，愿天父上帝圣神伫今仔日，将一种的人生观、宇宙观放伫你的心内，互你有一日会当趁你的囡仔似动非动，伫足细汉的时阵。你听你讲故事的时，你就将真清楚美丽的人生观放伫人的生命。亲像这个杜牧师，伊通过一摆的讲道，互一个27岁医生，伊选择牺牲赢过成功。伊选择牺牲赢过成功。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有智慧。听有的人受祝福，因为真侪人讲，我都无咧讲过，我啥那都爱牺牲。但是独只有耶稣基督的学生，伊才知影，牺牲的背后就是尊贵，就是真正生命的价值。所以听下这，愿咱知影，上帝讲，伊对起头所造成美丽的画面。是人袂为测度的，就是人袂通了解。今日最后这句话讲，人袂为测度伊，这个伊是指上帝永远的计划。几礼拜前牧师有邀请恁做一个祈祷，讲上帝求你赏赐我一个生命的剧本，恁会记得无？咱感觉真严肃、真认真，陪伴你的囡仔去想伊的将来。伊要选择的科系，咱多数是毋是考虑到将来安怎较好就业，将来伊安怎较有好的收入？这礼拜新闻讲，台积电咧招9000个学生，引起台湾大学去招生的时。伊一开嘴，甲伊答应讲，只要恁也是硕士班毕业的学生，阮一年要互你将近200万的薪水。咱多数人敢毋是拢安尼咧？甲咱的囡仔做思考，成功。但昨的报纸阁有一个新闻，吉林有一个少年囡仔，伊环心真是会当入台大啊！伊竟然去选择迄个袂趁钱的叫做历史系，毋去选迄种将来收入卡。伊的妈妈佫戆戆，佫甲伊答应，佫甲伊赞成。兄弟姊妹，什么人是戆人？什么人是有智慧的幸福的人？路爱行久才会知啊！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圣经讲。将一种可长可久的人生观
放伫咱的心内，你有阿们吗？你敢真正真心想要听圣经的话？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因为上帝的话若入咱的心，咱目睭就开。咱原本未了解人生是什么，但是上帝讲，伊就明白上帝的奥妙，因为内面的圣神会解说给咱听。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所以雅各才安尼讲，伊讲上帝照伊家己的意思，用真理的话来生出咱。上帝用真理的话，互咱顶头生。要互咱踮伫伊所做的中间，要互咱活伫这个美丽的世界，正做什么？初识的果子。上帝用伊美丽的画面，召集咱做伊的家己百姓，做基督徒。伊爱咱伫这个台湾、福摩沙这个土地顶端，亲像鲁冰花，咱会当显现上帝美丽。求天父上帝摇动咱的心。互咱伫信仰的中间，因为信仰，咱就有一个美丽尊贵的人生观。对咱的家庭开始，上帝祝福你。如果上帝若将一个美丽伟大甲计划，要互你的囡仔，所听的姊妹，安静，唔通随便出意见，因为上帝要祝福你的囡仔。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咱亲像一个咧敲找人生方向的所罗门王伫伊的传道书内底安尼讲，伊讲我的心讲究，我敲找上帝话，用伊的智慧，我来问人伫这个世间，伫这个宇宙，人就爱做什么？我就爱做什么？我的生命才会幸福。呀，这里有答案了吗？愿天父上帝将这个幸福的慧旨、种子放伫咱的生命。上帝造万物，上帝造咱的心思意念，上帝创造真理甲智慧，伊将真理放伫人的心内。愿天父上帝对恁讲话，互咱会当超越咱的人生的界限。上帝创造万物，是为了要互这个世间水。上帝创造咱，嘛就是要荣耀伊家己的荣耀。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会让亲像这个怪婆婆，伊讲我竟然不相信我自己的眼睛，规山片的花遐尼美丽，一定是上帝所创造。上帝用风，上帝用野地的沼泽，将花蕊。将种子带到各所在，主帮助咱的生命，成做一个美丽形象。就亲像这个阿公，伊讲有一项代志，比行到天边海角更加重要，就是活出美好。愿天父上帝带咱读这段圣经，速读雅各，耶稣的兄弟，耶稣的门徒，伊讲。各种的美丽，各种的尊贵，各种交俾上帝赏赐咱伫生命中间的水，对来，对天顶来，是上帝荣耀的光。伊讲对正光顶悬的天父所赏赐。我咱伫咱的心内，咱甲上帝讲：上帝，我需要，求主你帮助我，将永远的观念。将永远的观念，互我因为你永远的观念，我就会测度你永远的计划，我就会明白上帝伫我生命中间的计划。兄弟姊妹，每一摆的礼拜，拢是一个新的开始；每一摆的礼拜，拢是一个改变。愿咱的囡仔，因为咱伫上帝的祝福的内底，伊从我们的生命当中看到上帝的美丽，然后因赞叹上帝安尼行，是要互咱的囡仔伫咱的心上看到上帝伟大的作为。
愿上帝深深祝福咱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咱的教会虽然小小，但是有一日，咱的教会所结的果子，要亲像鲁冰花，随风飘散。咱的囡仔长大成熟了，因的生命无可限量。求天父上帝祝福咱会记得，也政治代表工作，所以伊的阿公甲伊讲，有一项代志。比成功，比行到天边海角更加重要，就是你要去思考，你一生如果只有会当做一项代志，你要思考，要怎样因为你手所做的工作，让这个世界更美丽。工作是神圣的，自古以来，工作本身有伊存在的价值甲意义。愿上帝祝福咱兄弟姊妹，互恁伫上帝手中找到伊的计划。亲像今仔日时的是郭依林甲咱分享，他因为明白上帝伫伊心中的引导，伊心内有一种的欢喜。所听兄弟姊妹，上帝不偏待他，每一个对上帝讲阿们的人，上帝拢有一个伟大的计划。27岁的少年囡仔马雅各，不是干那伊尔，伊的后生大后生叫做马约翰，不是来咱中间背练的马约翰，较拄好伊的名嘛叫做马约翰。对伊的老爸，后来马约翰先去中国做医生、宣教师。后来有一段时间了后，马约翰倒来伊老爸医疗团队的台湾，两代将因的生命献给上帝。所听兄弟姊妹，愿咱的生命堪得参悟上帝伊的计划。兄弟姊妹，将咱的生命参悟伫上帝奥妙的计划内底。咱唔通甲上帝讲，上帝我无路用，上帝我真平凡。耶稣敢无甲咱讲，将迄个五块饼两尾鱼摕来互我吗？唔是迄个囡仔会当做什么？是因为迄个囡仔，伊愿意将伊的生命献给上帝。所以听兄弟姊妹，你愿意吗？你愿意吗？愿咱伫主的面前甲主讲，主我愿意。伊一听到佛摩萨这个名，伊的心就摇动，伊的生命一生受改变。伊正对咱信仰的老爸妈妈讲，伊改变最台湾，改变我的家族，改变台湾。我使用这两个故事，甲恁讲两项的决志。第一项，真正活落去，无论拄着什么种的情景，亲像一粒种子待伫迄个花园，透风落雨，伊拢继续活落去。后来迄个鲁冰花，才会结出真水的果子，何处美好？所听兄弟姊妹，上帝要互咱的生命活出伊的见证。愿咱伫主的面前，咱甲上帝讲，我要真正活落去。上帝，你伫今仔日的圣经讲，各种的美丽，拢是对天顶的上帝所赏赐。世界改变对我开始，阮的家庭、我的人生、阮的教会，拢要亲像上帝的花园。我要伫主你的面前来见证上帝你美妙的作为。照时结果子，照上帝的事真侪美妙。白话字的圣经范围做美妙，但这个美妙的原文伫圣经中间，伊的原文的意思就是美丽啦。水互人看，上帝互你活伫这个世间，迄个目的就是要水互你的亲人，互你的朋友，互你周围人，从心中赞叹讲：哦，这蕊花开遐尼水。礼拜了后，拜托你万只急要回家。
伫咱的教会到处走一走，你有可能当看到足不起眼的仙人掌开一蕊足水的花。所听的姊妹，然后你甲上帝讲阿们。伫我眉眉角角，亲像仙人掌的个性，我嘛会当开出足水的花啊！人拢莫甲我吸啊！我眉眉角角足有个性的，但是我嘛要开出一蕊水的花，通互人看。上帝将伊的祝福放伫咱的生命中间。今日这段圣经咧讲起，见若好的，伊的意思是有价值的，有价值的祝福；见若完全的，就是成熟的。咱甲上帝讲阿们。主啊，我要得到我的生命，才做有价值。主，我愿我的生命才做成熟的活命。愿天父上帝将赏赐甲恩赐当作礼物，放伫我的人生中间，改变我，互我的家庭对这改变，互人看见上帝的荣光。这就是耶稣教咱的故事。耶稣伊所讲的讲道写伫约翰福音17章24节，伊讲阿爸天父，求你互我的学生对我的生命看见你的荣光。牧师阁读一摆，伊为着伊学生祈祷讲：阿爸天父，求你将你的荣光放伫我的内面，互我的学生伫我的身躯顶悬看到你的荣光。所听的姊妹，牧师用这句话安尼解说：愿天父上帝将伊的荣光放伫恁做爸爸妈妈的生命中间，互恁的囡仔伫恁的身躯顶悬看到上帝的荣耀。阿们吗？咱无人出世就要做父母的，但是若有上帝将伊的荣耀放伫恁的内底，恁要真做互你的孙啊，足爱亲近你的阿公阿嬷。你要真做互你的囡仔无负担，伫你的生命中间会真做真自在、真满足、真欢喜。牧师为恁每一个人的家庭祈祷，愿天父上帝互咱的家庭就亲像花婆婆的家庭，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互咱亲像但以理国王安尼讲，国王讲：我听讲你有圣神的充满，你的心中光明，有聪明，有智慧，阁有美好的灵魂。像这个原理有这种的生命吗？愿天父上帝将这种的活命，不是干那有但以理，嘛互咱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愿今仔这个礼拜鼓励恁活出美好。恁做一个约束，你甲上帝讲：主啊，我要静静听候，求你互我知影，我会通为你做什么。愿上帝互恁的一生能够做一个美丽的事情。上帝不是干那带马街医师来尔，上帝不是干那带马雅各医师来尔，上帝嘛要带恁做伊荣耀的记号。愿天父上帝祝福咱教会的囡仔，咱上帝讲：上帝，我愿意。就亲像芭芭拉甲伊阿公讲：阿公，我愿意。虽然我也唔知影我大汉了我会当做什么，虽然我也唔知影大汉了我会当做什么，但是我愿意。耶稣讲：咱就是世间的光，光就要互我们的世代流露出来伊本来的形象。有光的所在，人叫我都看到美丽的世界。愿天父上帝帮助咱，这是今仔日的金句。所以兄弟姊妹，唱出你的生命之歌。以赛亚书第12章第5节讲：恁着唱歌学了摇花，因为伊所行真显赫，愿这个代志遍传到普天下。愿上帝互恁的生命有上帝的美丽，用恁的生命唱歌，用恁的家庭唱歌。咱做伙用咱的教会做见证好无？
愿天父上帝互咱的教会，就亲像一个水的花园，今仔真野生的人，因会当伫这个大自然农村的教会，找到一份的安详。咱做伙来祈祷。主，愿将阮的性命搁一摆，亲像迄个细囝五块饼两尾鱼。主，愿将阮的性命恭敬摆咧伫你的面前，无有一个人例外。当阮当心祈祷的时，愿将阮每一个兄弟姊妹帮阮的囡仔，因的将来，因的一生，亲像五块饼两尾鱼，摆咧伫你的面前。主，求你提饼祝谢，互阮的性命成做一个奇妙的恩赦，互5000人得到食饱到有存。主，你祝福阮的教会，虽然是乡村的教会，平凡微细，但是上帝你若肯，这间教会被养起最妖恶的人。到有存，主，愿知你愿意，主，愿嘛对你讲，主，愿嘛愿意，愿主你的权能荣光成就这个美好的事，祈祷我靠耶稣的圣名，阿门。